众朋友你好，我是黄倩平，欢迎收看今天的新台湾加油。好，总统大选电视辩论会在昨天登场，不知道你有没有看？那么三位候选人是从两岸关系啦、经济议题，一直到司法改革等等哦，这些话题通通都交互攻防。另外呢，最近炒得很火热的两元柿子啦，跟这个陈盈柱事件也都搬到台面上，马蔡好几次针锋相对，但是呢，宋楚瑜的炮火却没有预期来得强，感觉上好像有点在扮演宫斗辈啊这样的角色哦。而马英九从一开始就对蔡英文炮火四射，感觉上有人说比较像是在野党，完全没有看到他过去温良恭俭让这样的味道，反倒是蔡英文展现出很稳健的态度。那么三个人的表现到底如何，您怎么看呢？还有今天三大报有最新的民调哦，那么这一场辩论到底会不会改变民众对于候选人的支持呢？我们稍后一一来解读。先为您介绍今天的几位来宾。好，第一位是前亲民党立委陈振胜，委员好。大家好。民进党发言人林俊宪，发言人好。倩平好，大家好。好，前民进党立委庄硕汉，委员好。倩平好，大家好。东吴大学政治系副教授罗志正，罗教授好。前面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还有国民党台北市议员李庆元，议员好。主持人好，大家好。好，另外还包括了台联台北市议员陈建明，议员好。主持人大家好。好，我们接着呢，就先来看看昨天的精彩片段。总统大选首次电视辩论登场，马英九一开口就拿出陈水扁做文章，蔡英文立刻反击，双英交锋，谁也不让谁。上梁不正下梁歪，从陈前总统本人到第一夫人到部长次长，一共有20多位政务官涉案。过去民进党执政的时候贪污腐化，以权谋私，造成许多的不公不义，您不断的回避闪躲，认为人民那么容易忘记吗？我要提醒马总统，我们现在在选的是2012年的总统，不是2008年的总统，站在您面前的是蔡英文，不是陈水扁。民主政治的真谛就是4年做不好，承诺都跳票，那就应该换人来做。我今天这样说，4年以后，我也欢迎大家以同样的标准来检视我。不让双英抢走版面，在蓝绿板块中求生存。宋楚瑜走中间路线，重炮轰击马政府，3年多来表现不如预期。今天的台湾的政局有今天的成就，这些数字，我必须要说。很多是自我感觉良好，败家和无能，这是国民党现在执政团队吴院长所给执政的团队所下的4个字：败家无能。现在台湾真正的问题不在统独，也不在我们大家每天所争论的蓝绿，而在民生。与其我们每天一天晚在吵他们两党所吵的叫做一中各表，还不如多花点精神让三中过得好。哪三中？那就是让中产阶级、中小企业、中低收入活得更有希望，这才是台湾人真正有关的大局。两个半小时言辞交锋，马英九、蔡英文、宋楚瑜把握时间替自己加分，蓝绿局政党党主席抢攻2012总统大位，各出奇招。还有许多的理想没有完全的实现，希望能够在第二任能够完成。各位乡亲，我竞选连任是希望能够把我的台湾梦跟各位的台湾梦都能够实践。过去4年，贫富差距扩大，中产阶级贫穷化，这些问题越来越严重，造成了一个台湾两个世界。台湾要改变，就必须要有新的领导人。2012年的总统蔡英文是最好的选择，也是唯一的选择。未来我执政未来4年，我会每年主动到立法院提出国情咨文，向我们的国会议员们说明政府政策方向的重点，并争取各党各派立委的支持，一起推动国家的进步。马总统端出政绩，蔡英文提出愿景，宋楚瑜主打民生，三强辩论分高下，明年选票见真章。三立新闻做不到。好，所以我们刚刚看到就是在昨天的一些比较精彩的这个片段啦齁。那
到底在这个电视辩论会当中，从穿着到讲话的表现呢，专家又怎么看？好，我们昨天也去问了服装设计师潘怡良，他是说三个人都是外黑内白的搭配，中规中矩的啦，但是不够活泼，所以给了85分。而至于辩论的技巧呢，专家认为说蔡英文跟马英九啊互相攻击的炮火很猛烈，两个人算是平分秋色，倒是宋楚瑜好像明显的被边缘化。我们也来看看专家的意见。黑西装白衬衫参加辩论会的马总统打上金色领带，似乎想和夫人周美金的土黄色套装做搭配。至于单枪匹马前来宋楚瑜同样打扮，不过选择很喜气的红色领带。唯一女性候选人的蔡英文则是黑套装白衬衫，全身的配件只有玉佩。这条项链是我在走台山线的时候到了一个客家区的一个老太太，她送我的，她说这一条项链已经跟了她20年了，她每天带着她去念佛，她希望这条项链能够保我平安。大家都还满意这样外黑内白的穿着，不过设计师怎么看呢？三位候选人其实他们的服装还是比较就是中规中矩，那这些上面我就觉得比较可惜啦，因为其实是可以再活泼一些，大概85以上啊。造型评分就是通通中规中矩，要分个高下全看辩论会表现。马总统，你为什么在九二共识等重大的议题上面经常和中国的领导阶层唱同样的调？不必为两岸议题蔡英文主动出击，口语传播专家很肯定，至于对手马英九手势虽然很多，但也没扣分。对照之前的 ECFA 辩论，那蔡主席的表现显然其实有很明显的进步，平分秋色，大概都有 A 麦的一个表现。刚刚这个问题好像不是问我的。双音不分宣制倒是从这个回答，专家觉得宋楚瑜发挥的空间好像不太大哎。其实在整个辩论的过程中啊，很多问题都是直接指问蔡主席，他甚至不对宋主席提出任何的问题。那个蔡主席的质疑也是用类似的方式，所以很明显的发现他们在整个辩论的策略中就是要让宋主席整个边缘化，宋主席的表现因为不如预期，可能只能到 B 加而已。看看总结评分表，似乎也反映在民调上，蓝绿焦灼，局营落后，辩论会之后能不能扭转三个人的数据，值得后续观察。三立新闻洪志宏台北报道。好，三个人表现怎样哦？当然呢，有很多的选民嘛，因为自己的喜好也是有见仁见智的看法了哈。好，不过我们先问一下专家罗教授，你觉得昨天三个人表现怎么样？有没有令人惊喜的地方？其实他们的表现都可以预期了哈，我们可以预期马英九一定是用攻的嘛，因为一面。这是别人来攻他嘛，所以他就是一开始就是要攻击蔡英文，他要展现他像一个领导人的样子，所以他相对来讲是比较稳重的。倒是宋楚瑜一开始大家期待，因为他之前接受媒体访问的时候都是炮火四射，对金马体制什么的，对等等，可昨天相对是比较稳健，但是看得出来他的策略要诉求是中间选民啦，是，所以他会特别表现，连这个网络啊年轻人的议题都提出来了，所以他各自有各自的一个盘算哈。但整个来讲，我觉得辩论一般来讲看几个角度，一个就是说他的口才好不好，另外他的态度诚不诚恳还是耍嘴皮，第三个就是他传递的讯息到底有没有被别人所接受。不过整个来讲，我觉得蔡英文整体的表现真的是跟上一次 FR 的时候是有几乎是180度的成长。他上次是一直针对数字的部分在跟马英九辩论嘛，上次蔡主席看起来比较像一个教授，可是蔡英文这次经过那么多的这个国政说明会也好啦，或一路从台一线、台九线、台三线等等哈，这样的一个训练跟人民接触越多之后，他用的语言或是那讲的故事本身就越来越具有能够有说服人跟是感动人这种感觉。倒是马英九刚刚听起来真的是我觉得不太像一个在任的总统那种表现，完全像一个在野党。他的策略很简单，没敢民进党就能够贴标签，第一个还是阿扁的延续，第二个还是所谓的无能啊，所以所谓的锁国啦啊等等的延续。可是蔡英文只要讲了一句话整个就吐回去了，李工商马总统提醒你不要忘记在你前面的是蔡英文，你现在竞选的是2012年的总统，不是2008年的总统，所以一夜之间这句话讲出来之后，他的整个力道就很弱了，后面再攻他就不太容易了哈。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呢，我讲这个蔡主席啊，在那个第一时间就讲说，你现在辩论对象是我，而且现在是2012年，就把整个马英九之前所做的论述啊，整个都弱化很多了。倒是宋楚瑜的部分了，本来大家预期他可能会炮火四射，尤其对马英九啊，相对来讲他的批判啊等等会很重，可是相对来讲这是比较弱一点点。不过我们看到两个蔡英文也好，马英九也好，
经常拿宋楚瑜的话为自己背书了。对，哎，宋楚瑜啊，你的论点哈，实际上跟我是一样的。是，然后拿宋楚瑜的话去批评对手哈，所以宋楚瑜有点是被人家利用的一个道具，摆在第三边啊，这样子。一方面他是一个所谓的公斗背啊，但另一方面宋楚瑜讲的话又被彼此拿来用来攻击另外一个对手哈，所以相对来讲，整个来讲哈，蔡主席的辩论相对来讲是成长进步很多。是，反而马英九一开始的时候讲话的力道也好，或者说讲错啦，比较急的样子啊，看起来是比较不稳的。嗯，好，其实电视辩论会哈，跟一般的这个新闻是不一样的，因为呢，整整几个小时，大家就可以看到说啊，他们是怎么样来谈自己的理念，那不至于被有一些这个所谓啊，有的人会觉得说是不是媒体什么断章取义等等，没有，所以昨天是整个呈现在大家面前的，要比政策，比攻防，然后看看说，哎，这几位候选人有没有言辞，有没有什么讥讽啊？那两边是怎么针锋相对？甚至在国外的话，也有人会看说，哎，候选人是不是也有一点点小幽默等等哈？那我们也来看看今天报纸上呢也做了一些整理哈，我们看看苹果日报呢，它上面就有几个这个还蛮重要的这个几点，我让大家来看一下。好，他就说蔡英文呢是呈现出稳健的态度，竞选团队不是治国团队。马英九态度就比较呛辣咯哈，跟以前温良恭俭让的样子不太一样。他说台湾也是我们的国家，而宋楚瑜则是熄火。好，但是他说总统见陈莹柱是失格。好，另外呢，我们就看看这个马蔡博火表哈，它里面做了一个整理，九二共识的部分，马英九怎么说？他说九二共识是李前总统亲自拍板定案的，蔡主席不承认会让两岸陷于不稳定的状态，而蔡英文则是说。他只是说九二共识是国共的共识，马总统没有经过民主程序就变成两岸共识，这伤害了台湾的民主。好，再来是贫富差距的部分，马英九说贫富差距很严重，但最严重是在民进党执政的第二年。蔡英文立刻反驳说最高贫富差距的数据是最严重的，是发生在你任内，也就是说大家其实对这个数据的部分蔡英文是很清楚的哈。好，贪腐集团，他说你说你不是陈水扁，但是在你身后很多人都是扁的团队啊，有那么多人被起诉跟判刑，这是好的团队吗？好，于是呢蔡英文怎么讲，他说一个团队最重要的是领导人，如果几个人就打翻一船人，国民党有多少人贿选买票，你带领的是贿选买票集团，你怎么对社会交代？好，再来陈莹柱事件，好，马英九就说无中生有，我当然要反驳，不能不奋战到底。蔡英文就说你也承认你见过陈莹柱先生啊，你有责任讲清楚。文化政策的部分，马英九说现在文建会公务预算是民进党时代的两倍，民进党执政的时候没有超过60亿，政府去年就已经80几亿了。蔡英文说照你这样花的话再给3倍都不够，重要的是资源分配符不符合政策目标，将来文化部部长一定是懂得经营的文化人，不要给政治所左右。好，另外呢还有一个表也蛮有意思的，它里面是说马蔡宋闪躲回避表，好，有哪些议题他们有闪躲跟回避，也做了一个整理。好，媒体问蔡英文说您拒绝承认九二共识，两岸对话工作小组如何运作呢？跨党派协商台湾共识如何成功呢？好，蔡英文答说九二会有会谈，但是没有共识，要真正有共识才能跟对岸谈，对台湾社会成熟理性应该要有信心。好，媒体问马英九说您接受国际媒体访问的时候对于访中的说法为什么反复啊？马英九没有回应。好，媒体问宋楚瑜说您会要求中国撤飞弹吗？就宋楚瑜说2005年开始两岸走向新阶段，两岸都认为要和平，重点是两岸都有诚意用和平发展作为前提，有没有回答？好，马英九问蔡英文说你说不分区名单比国民党还好，好在哪里？蔡英文没有回应。所以有些话题呢他们都是没有回应，就是回避的状态的。好，三个人到底表现得如何？来，庄委员你觉得呢？我觉得昨天的这个表现马英九我完全在预期之中，他就是程序以前的 ECFA 他是居然是采取这种攻势的这样的一个手法，那这种炮火四射的手法就一个现任总统来讲的话，我觉得套句宋楚瑜的话叫失格。因为你是一个现任总统，你应该告诉大家说你过去4年你做了什么，你未来还要做些什么，然后告诉国家清楚的一个大方向。你没有，你花了太多时间是在